汕头依托良好的数字化产业基础，积极开辟数字经济新领域、新赛道，加快培育发展新质生产力。汕头市上市公司发展促进会会员大会暨资本市场高质量发展分享交流会举行，强调要坚定信心，坚守初心，做大做强上市板块。濠江区举办乡贤大会，共叙乡情乡缘，共谋发展，助力推动百千万工程落地见效。台湾花莲县海域发生7.3级地震，我市震感明显，多所中小学有序组织疏散避险，全市生产生活秩序正常。观众朋友晚上好，今天是4月3号星期三，农历2月25，欢迎收看汕头新闻，一起来看今天新闻的详细内容。数字化转型是制造业高质量发展的重要引擎，也是加快培育新质生产力的重要抓手。汕头依托良好的数字化产业基础，积极开辟数字经济新领域新赛道，推动传统生产制造业转型升级，加快发展新质生产力。汕头具有良好的数字化基础设施资源优势，其中汕头国际海缆登陆站是中国大陆三大海缆登陆站之一，也是连通亚太地区乃至全球非常重要的国际通信枢纽。去年底，历经3年多规划建设的亚洲直达海缆在我市龙虎滩成功登陆，进一步巩固汕头在亚太地区的通信枢纽地位。依托这一优势，汕头积极打好数字产业基础，全力推动汕头区域性国际通信业务出入口局建设。目前，项目1期工程已投产。我们的国际通信出入口局，那么今年国家又给到首个国内的新型国际业务组网的试点给到汕头，相信通过这个业务的进一步的落地，我们可以吸引一大批国内头部的跨境电商企业落户到我们汕头，为我们汕头的两特产业在销售这端发力。这也恰恰是市委市政府提出的以贸促工、以工兴贸、工商这个并举的一个发展政策。近年来，我市全力打造数字经济国际合作创新发展先行区，推进新型信息基础设施建设，连续举办2届中数大会，大力培育电子信息产业，高效推动数字技术与实体经济融合发展，取得明显成效。高新技术企业金明精机从事薄膜吹塑、中空吹塑成型设备研发制造，企业积极开展数字化、信息化改造，实现销售、采购、仓储、排产等方面的统一信息化监控分析和智能化、精细化管理，提升效益和核心竞争力。通过这个数字化改造之后，其实企业的效率是提高的。效率提高怎么看？就是从我们的人均的产值跟人均的营业收入是每年都是在增长了。后面我们会努力去拥抱这个OpenAI 的一些新的一些技术跟工具吧，我们相信未来这个空间会很大。我市还通过政策引领、平台支撑等方式，全力推进全市企业数字化转型进程。去年底，我市入选省级中小企业数字化转型城市试点，编制印发《汕头市深入推进工业互联网创新应用促进制造业数字化转型行动方案》，深化工业互联网“一加一加五”工作机制，引进并建成华为汕头工业互联网创新中心等工业互联网服务平台，打造应用行业标杆示范项目40个。标杆示范企业生产排单周期平均缩短30%，设备能耗降低15%，运营成本降低20%。在优化数字化环境方面，我市成立汕头数字产业招商引资工作专班和新一代电子信息产业工作专班，出台《汕头经济特区数字经济促进条例》，印发关于促进数字经济高质量发展的实施意见，实施汕头市招商引资重点产业项目奖励办法，明确对符合奖励条件的 5G 产业新引进项目或增资扩产项目给予奖励支持。2023年，全市新一代电子信息产业规上企业43家，产值144.1亿元，增长11.1%，工业增加值30.2亿元，增长17.6%。信息传输、软件和信息技术服务业营业收入115.5亿元，
增长1.9%。我市获批省首批 5G 产业园之一，华侨试验区数字科技产业基地初具规模，高新区深汕新一代电子信息产业园建成运营，立讯全球电子信息产业中心、移动华南 AI 创新中心等重点项目启动建设，超声电子新型特种印制电路板产业化项目、立善制造等重点项目建成投产。我们为了做好这一轮的数字化转型试点工作，我们协会也建立了30人会。这30人会呢，是我们征集了包括广州、深圳、包括高校，特别是汕头大学的一些老师，包括来自各产业界的一些专家，大家会为产业发展出谋划策。我们也建立了我们汕头数字化转型能力分级，希望我们产业界上上下下借助这一次转型的东风，然后把我们汕头产业的新质生产力的培育工作做得扎扎实实。汕头中小企业数量多，活力强。今年的政府工作报告明确提出，要深入开展中小企业数字化赋能专项行动，助推中小企业通过数字化赋能实现高质量发展。这对汕头来说是东风，是及时雨，是将旧产能转化培育成新质生产力的重要契机。在政府引导下，在数字化技术加持下，中小企业应尽快完成高效转型，稳步前进，共同绘就产业高质量发展的新图景。4月2号下午，汕头市上市公司发展促进会举行2024年会员大会暨资本市场高质量发展分享交流会，共同回顾过去，展望未来，共谋战略，共商发展，并举办深圳汕头产业协作基金发布和推动汕头企业上市发展486行动方案政策发布。市长曾丰宝出席大会并讲话。汕头市上市公司发展促进会成立3年来，重点围绕推动企业上市、服务企业高质量发展等重点任务，充分发挥行业组织在监管助手、发展帮手、服务能手的作用，已累计推动我市新增5家 A 股上市公司。目前全市共有境内上市公司33家，境外上市公司3家，数量居全省前列。上市公司在我市科技创新、吸纳就业、稳定经济等方面发挥的压舱石作用愈加明显。曾丰宝指出，当前汕头迎来了前所未有的重大发展契机，习近平总书记对汕头寄予厚望，为汕头发展把脉定向，省委省政府在政策、平台、项目、资金等要素保障方面对汕头给予大力支持，全市上下干事创业氛围浓厚，特别是高速铁路、港口等交通基础设施建设取得重大进展，产业集聚发展优势更加凸显，营商环境持续优化提升，省域副中心城市辐射服务功能不断增强。他强调，上市公司要深刻把握当前重大发展机遇，增强在汕发展信心，坚定高质量发展步伐，扎根汕头做大做强，要锻造培育新质生产力，塑造高质量发展新动能，结合自身优势和基础，在科技赋能、科研创新、科技降成本等方面找出新路径，要聚焦合规经营与管理，夯实高质量发展基础，切实发挥领头羊作用，保持上市初心，做精实业主业，在依法合规经营办企业办实业上树立良好形象。全市各级各部门要持续优化服务，做大做强上市板块，特别是要在政策、融资、企业并购等方面给予真金白银的支持，加快实施百亿企业千亿产业倍增培育计划，努力提效能降成本，全力帮助企业解决发展过程中遇到的困难和问题，让企业在汕头能够顺心经营，快速发展。曾丰宝还与参会的上市公司主要负责人进行交流座谈，面对面了解企业生产经营发展情况，认真听取大家的意见建议和诉求，并一一予以回应。市领导赵志涛参加活动。今年是推进实施百千万工程的关键一年，在4月1号举办的百千万工程典型培育比学赶超擂台赛南澳县现场会上，
澄海区龙都镇东里镇、朝阳区海门镇、朝南区仙城镇陇田镇、南澳县云澳镇六个典型镇的一线施工队长亮特色、晒成效、谈经验、找差距，比学赶超氛围浓烈，思路目标更加清晰，落实举措更加有力。擂台赛上，各位一线施工队长纷纷晒成绩、谈经验。龙都镇坚持打造农文旅商融合发展的虹桥特色镇，不断激发镇域经济发展活力。海门镇重点围绕能源、工业、文旅、渔业、渔港和乡村振兴五大产业板块，坚持建平台、抓项目、强企业并进。陇田镇做好农业旅游业的融合文章，形成农旅双兴产业格局。东里镇激活古港品牌动能，建设人文历史与经济效益兼容发展、烟火气浓厚的宜人景区。仙城镇锚定生态力镇、产业富镇、文旅强镇发展思路，构建城乡融合发展新格局。云澳镇立足传统渔业和文旅产业优势，打造独具韵味的海岛美丽墟镇。台上晒成绩拼干劲儿，台下找差距比学赶超，一线施工队长大干快干的心情十分迫切。让我学习到了其他镇里的很好的先进的做法，也让我们增强了一个比学赶超的这种信心和决心。下来我们要全力以赴啊，大力来抓好我们镇的工业的发展，认真的推进这个人居环境的整治，形成一个全社会大力推进百千万工程的这种氛围，向先进的典型的镇学习，特别是围绕着我们的三加一加 M 的发展思路，在农文旅商全面发展的这条路线上，来做得更好。擂台赛不仅展现实干姿态，还要亮出破解发展瓶颈的有效方案。百千万工程是什么？干什么？怎么干？六位一线施工队长心中有数，手中有策。经过上台展示、相互对擂问答以及回答评委提问环节的激烈角逐，最终澄海区东里镇摘得桂冠。整个百千万工程的擂台赛那个氛围很浓，真正体现了比学赶超这样的一个氛围。我们也从中学习到不少好的典型跟做法，能激励我们下一步来推动工作的活力跟动力。接下来呢，我们会突出我们潮桥的特色，来依托我们樟林古港这一大品牌，来真正跑出高质量发展的加速度。百千万工程是破解城乡发展不平衡的动力源。在场观赛的领头雁们学习经验做法，对下来的目标任务也更加心中有数。做这个百千万工程就是深有体验，就是确实是每个镇都下了很大的这个力度功夫我们村作为这个省的百千万典型村呢，我们会把我们村这个茶叶产业跟旅游产业农旅结合来发展我们村的这个两大优势的一个产业来达到这个高质量发展。我作为一名村的领头雁，很荣幸参加了上期的港超擂台赛，很鼓劲，也很及时的给我的学习机会，一比一看就找到了差距，也感觉肩上的担子更重。现场评委就百千万工程实施过程中各镇的风貌管控规划等提出建议。各镇的这个风貌管控规划，避免这个建设出现牵强一面、牵村一面的一个现象，同时也要避免这个农房建设出现过度的采费还有缩白墙的这些情况。建议是要把我们一些地域的元素，特别是潮汕地域的一个特色文化展现在这个立面当中，来展示我们镇的一个新风采。有条件的各镇是要加强这个智能化的实施。四月二号下午，濠江区举办乡情润桑梓，同心百千万2024濠江乡贤大会。
濠江籍乡贤代表、社团组织及商会代表、港澳乡亲、侨领干部齐聚一堂，共叙乡情乡缘，合心合力共谋发展，发挥侨乡优势，助力推动百千万工程落地见效。大会在莺歌舞、濠江谣等表演中开幕，随后来自欧美地区的旅外乡贤代表通过视频寄语祝福，青年乡贤代表现场宣读《乡情润桑梓，同心百千万》倡议书。主办方还为在外乡情驿站、濠江人才工作联络站授牌，并举行同心助力百千万工程项目捐赠仪式。同心助力百千万工程项目涉及人居环境、绿美生态、产业发展、商贸服务、文化服务等领域，包括青林文化公园、雷广路朱普段环境品质提升工程、东湖社区入口绿地公园、海光社区马厩综合体建设项目、陈升浩普洱茶文化博物馆、绿家园现代农业产业园、东陇乡村历史文化展览馆等八个项目，总金额达5.432亿元。汕头正以头号工程的力度提速推动百千万工程，作为省百千万工程首批典型区县，濠江区奋力做好聚德文章，充分发挥侨乡优势，用足潮商资源，广泛发动乡贤积极参与，推动百千万工程落地见效。长久以来，一批批有影响力的知名企业和企业家从濠江走向全省、全国乃至全球。昨天下午，在濠江区文化中心，乡贤们齐聚一堂，共话发展。现场播放《大爱濠江》主题宣传片，生动展现近年来濠江乡贤助力区域经济、社会、文化、生态等领域发展的成效，让乡贤们的归属感油然而生。我们真切感受到了家乡党委政府对我们广大乡贤的关心厚爱。作为乡贤代表，我将把乡贤精神传递到我们濠江企业家中，发挥各自优势，形成乡贤效应，共同助力濠江百千万工程建设，助力濠江建设幸福家园。近年来，广大濠江乡贤关心关注家乡发展，为濠江区教育、卫健、文化等事业出资出力，在乡贤助力下，城乡环境干净整洁，村道通行便利，最美桥村、古村落等焕发生机。去年全部涉农社区集体经济收入达到20万元以上，乡贤兴办学校、完善配套、讲教助学等项目超200个，捐赠超10亿元，全面提升各所学校办学质量。乡贤的智慧与资源转化为实实在在的发展动能，家乡的喜人变化让乡贤们倍感自豪。作为常年在外的游子，就真切地感受到家乡日新月异的变化。无论我们身在何处，家乡永远是我们的港湾，我们也将会始终保持对家乡的这份热爱之情，用我们的实际行动支持家乡的发展，然后在家乡的建设中贡献我们应有的力量。锚定产业强区发展路径，濠江区正奋力打造港城融合示范区，建设幸福家园。350高铁汕头南站就在家门口，海上风电主导产业全产业链发展，南滨新城北山湾职教高地崛起，全省首个公共卫生医学中心即将投运，广澳港3期工程开建在即，乡贤们回家的路更近，产业发展动能更足，城乡环境面貌更美。乡贤们期待拥抱家乡发展机遇，走好筑乡之路，实现与家乡高质量发展的双向奔赴。活动中，香港汕头濠江同乡总会捐赠公益金370万元，用于支持濠江区百千万工程。大家热切期盼今年在汕头举办的国际潮团、潮商两大盛会圆满成功。支持这次的百千万工程，我相信有能力的乡亲都愿意做这个事情。下来我们会总会会一如既往利用好渠道广、资源多等优势，积极引导旅港乡亲参与家乡经济社会建设，做好以侨招商，以实际行动助力家乡打造幸福美好家园，会积极参与两大盛会。根据中国地震台网测定，今天早上7:58，中国台湾花莲县海域发生7.3级地震，我市有较强震感。
地震发生时，我市多所中小学反应迅速，有序组织疏散避险，全市生产生活秩序正常。市地震局分析认为，广东省及近海近期发生五级以上地震的可能性不大。今天早上7:58，台湾花莲县海域发生7.3级地震，震源深度12公里，震中位于北纬23.81度，东经121.74度，距离我市515公里。受其影响，我市及周边地区有较强震感。到门城顶，你上楼，隔壁屋里有到摇摆哦，你就看到哎，门顶个叮当，隔壁那哦，可能是地震了的。当时在考试，地震了，挺晃的，桌子在晃。地震发生时，我市多所中小学迅速反应，组织学生安全有序撤离到安全地点。金钟海湾学校与金阳小学的师生按平时紧急疏散逃生演练方式，第一时间快速有序撤离到操场。等到我们的楼层就是相对来说没有那么晃的时候，那么此时才召集同学们从教室里面到操场的空地去进行一个疏散。当时我们的全校34个班的同学就在3分钟左右的时间就到达操场。我们学校是第一时间组织了师生疏散，我们到达操场之后也向学生说明了早上的地震情况，并对学生进行了安抚。受此次地震影响，杭深县汕尾以东、甬广高铁汕尾以东、鄯善高铁等铁路线路上午临时封锁。截至上午9:30，深圳北站、深圳站前往杭深县汕尾、潮汕、厦门等方向的动车组列车全部晚点，部分列车停运。上午10:30，有乘客正在排队通过汕头南站的安检进站候车，而在候车大厅等待的乘客也都获悉了班次晚点的消息。本来我是准备那个8417的11点去回广州的嘛，所以说我们过来这边，也没想到他直接就晚点200多分钟。我坐的是6411。那有没有受影响呢？有，我受到一点影响。啊、就是通知我们，就是暂时。就是晚点，然后尽量就是可以退票，就是先退票，然后等正常开的时候再去买票。为确保列车及旅客安全，今天上午汕头南站除有一班列车已经开行外，其他各班列车均晚点2到3个小时。不少乘客表示理解，一切以安全为首要，然后再进行自己的一个安排。据悉，此次地震造成台湾全岛震感强烈，福建、广东等地震感明显，我市各区县均有震感，部分地区震感强烈。经初步排查，截至4月3号上午11:30，我市暂未发现人员伤亡、房屋及相关设施损毁情况。上午，市地震局召开会商会，认为广东省及近海近期发生5级以上地震可能性不大。市地震局工作人员指出，地震发生时往往只有十几秒甚至几秒的时间可以逃生，此时在室内的人必须保持镇定，并就近寻找合适的地方避险。如果是在学校的话，在老师的指挥下抱头，然后躲在课桌下或者课桌旁，然后等到地震结束后第一时间疏散到开阔地带。如果是在家里，我们要采取第一时间避险，我们要躲在这个厨房和卫生间这种开间小的地方的墙角，等到地震结束之后呢，我们第一时间要撤离到开阔的区域，过程中呢不要使用电梯。目前我市的地震预警发布终端已经覆盖了全市各相应部位，可通过终端广播发布相应语音预警信息，提醒公众采取应急避险措施。预警发布终端呢，它是在预估到本地发生4度烈度以上的情况下呢，它会通过这个广播发布相应的这个预警信息。在4度以下2度以上的情况下呢，它是通过这个指示灯，如果是2度的话是蓝色，3度的是黄色，4度以上是橙色和红色，这样的指示灯的这样一个报警形式。目前我是已经装了200套地震预警信息发布终端，主要是分布在学校、医院、重要的机关这些人员密集场所和重要的机构。2号下午，
我市召开市委全面依法治市委员会执法协调小组第六次扩大会议暨汕头市行政执法工作推进会，副市长、市公安局局长黄海参加会议。会议强调，各地各部门要坚持以人民为中心，全面推进严格规范公正文明执法，切实提升行政执法质量和效能，要主动对标对表，稳步推进深化行政执法体制改革，系统构建行政执法协调监督工作体系，扎实推动镇街综合行政执法示范创建，全面推进行政执法突出问题专项整治，纵深推进主动预防和化解行政争议，以强有力的举措提升法治服务保障水平。要强化系统观念，坚持责任导向、效果导向、问题导向，以高效执行力推动各项工作落地见效，为汕头实现高质量发展贡献法治力量。四月一号，以“放心农资助春耕，诚信护航促消费”为主题的汕头市“放心农资下乡进村”宣传周活动在金平区驼连街道连光社区举行。活动由市农业农村局、市供销合作总社、汕职院等主办，是2024年汕头市诚信建设万里行系列活动之一。活动开展法律法规宣传，普及实假辨假知识，并向农民免费赠送肥料、种子等，把优质放心农资送到乡村。观众朋友，今天的汕头新闻就到这里，感谢收看，欢迎关注汕头新闻微信公众号视频号，获取更多新闻资讯。再见。